林姑娘又来坐牢啦？犯了点事儿，来住几天就出去。小姐您歇着，剩下的交给我们。波斯羊毛地毯，小姐，这墙看着伤眼。挂上。小姐，冰块送来了，舒坦。林姑娘您先休息，有事就喊我。这是盐，不苦不涩，纯净如雪，入舌即化。刘培，这盐是从哪里来的？回陛下，这盐是用最劣质的毒矿盐提纯制作出来的。什么？国士？这是大钱的国士，哪位能人制出此等神物？朕要亲自召见。陛下，他现在没法来见您。放肆！就算他病入膏肓，他也要给朕抬到御书房来。回陛下，制出此精盐的人乃是兵部尚书林鹤之女林凡，他现在正被关在刑部大牢里啊！大胆！利国利民的绝顶奇才，你们竟然关在天牢里，是谁抓的？是宰相之女王莹郡主。王家，好一个宰相之女，好一个巡城郡主！翠儿，你是不是想毒死本小姐？这肉又苦又涩，能吃吗？小姐，这上面撒的是京城最贵的青盐了，这叫最好的青盐。翠儿，结账回府。小姐不吃了。吃个屁！跟我去东市。去东市干嘛呀？买矿盐。小姐，这可是毒矿盐，吃了是要死人的。你懂个锤子！这些矿盐之所以有毒，是因为里面含有大量的杂质。把那些矿盐给我砸碎，越碎越好。把盐粉倒进去，用木棒不停地搅，一直加盐，直到水底下出现化不开的盐粒为止。小姐，这能行吗？看着像泥汤啊！急什么？把那锅浑水舀出来，倒进这漏斗里。这也不行啊，小姐，还是有味儿。去弄点烧透的木炭碾成粉，再找点细河沙来。这叫活性炭吸附，木炭有极其微小的孔性，能完美吸附水中的色素和异味。嘿，小姐，这怎么还是苦的呀？矿盐发苦是有毒的氯化镁在作祟，物理过滤只能滤掉泥沙和颜色，但这溶于水的苦味得用化学来打败。知道这是什么吗？这叫纯碱，草木灰熬出来的。这是仙法吗？这叫沉淀物。那些苦味的来源全都在下面这层泥里了。最后一步用大火熬干它。小姐，您这简直就是神迹啊！这叫科学，装起来，明天带你们去摘星楼吃顿好的。这位姑娘昨天把店里的招牌烤肉贬得一文不值，怎么今天又点一份？难不成是找茬？这才叫生活。什么东西这么香？这不是林大小姐吗？见到本郡主还不行？滚蛋！别影响老娘食欲。放肆！你这是什么东西？定是私藏毒药。郡主，是盐。哼，大钱哪有这种盐？分明是毒物。来人拿下！郡主，我家老爷可是兵部尚书。兵部尚书又如何？王子犯法与庶民同罪。等一下，翠儿去把本小姐那些东西收拾收拾。小姐，您这是要干嘛？度假啊？抓我去大理寺还是天牢？自然是刑部天牢。进了那里不死也要扒层皮。天牢好啊，天牢妙啊，死到临头还嘴硬，带走。哎呦，那不是林尚书家的姑娘吗？又要去坐牢了。我看倒像是去牢里当大爷的。不好了，小姐出大事了！咋咋呼呼的，成何体统？小姐她被巡城的王莹郡主给抓进刑部天牢了。什么？敢抓我闺女？她算个什么东西？老子英明一世，怎么生出这么个坑爹的玩意儿？老子这堂堂兵部尚书，每天不是在去衙门捞她，就是在去衙门捞她的路上，我这老脸还要不要了？说，那丫头到底犯了什么事，落到了王莹手里？不是，小姐真的只是在摘星楼吃了一口盐啊！放屁！吃口盐能被抓进天牢？再说了，那丫头四体不勤，五谷不分，她会做盐？老爷您看，这就是小姐做的盐，被王莹说是毒药，硬是给小姐扣了个贩卖私盐、图谋不轨的帽子。哼，这是盐？是盐。胡说八道！这世上哪有这么白的盐？你是不是拿珍珠粉来糊弄老子？老爷，您尝尝就知道了。老爷，你没事吧？这真的是那丫头做出来的？是啊，老爷，小姐昨天买了筐最便宜的毒矿盐，回厨房一顿捣鼓，反正一通仙法就熬出了这种血盐。身为兵部尚书，我太清楚这包盐意味着什么了。朝廷为了买盐，每年都要向那些盐商门阀低头。如果这个技术掌握在朝廷手里，
那个丫头，那个丫头，好一个坑爹的闺女！老爷，咱们去把小姐赎回来吧。不能赎。王林那老狐狸肯定等着我去赎回樊丫头，到时候满朝文武都会认为我是在以权谋私。就算我拿出这包盐，王林也会一口咬定这是毒药。不行，这件事太大，不能由我这个当爹的出面。尚书大人，青州今年的盐税又少了20%。怎么又少了？那些盐商年年报灾，年年少税，这日子还过不过了？大人，兵部那边又派人来催军饷了。要钱没有，要命一条，本官都喝不起茶了，哪还有钱给他们买盐？给老子钱！林大尚书都说了户部没钱了，你就算把我剁了论斤卖，也凑不齐你那粮饷啊！谁稀罕你的几两碎银子？老刘啊，拉倒吧，咱们哥俩认识20年了。老哥，我今天不是来要钱的，是有个好事儿跟你讲。什么东西神神秘秘的？这是面粉？不对，你尝尝。这是盐。快告诉我，这是哪里产的？产量多少？1斤本钱多少？看你这没出息的样子，这玩意儿漫山遍野都是，成本几乎为零。零成本，这是大钱的救命仙丹啊！林鹤，你快告诉我，发明此等神仙之术的高人在哪儿？这人你请不到。为何？发明这盐的能人，就我那不成器的闺女。啥？就是我女儿林凡，她今天在酒楼吃串拿出来调味，结果被巡城的王莹看见了。王莹，她干什么了？王莹说这是毒药，直接以贩卖私盐的死罪把我闺女抓牢里去了。王家不是这江南私盐的生意，王莹分明是看出了这盐的价值，想要杀人灭口，毁了咱们大钱的国运啊！混账东西，王莹她敢！王林那老匹夫生个女儿竟然如此歹毒，还有你为什么不早说？老刘啊，你也知道我这个身份，我要是去皇上面前说这是我闺女发明的，王林肯定反咬一口，说我伪造证据包庇女儿。放屁！他王林算个什么东西？老刘，你干嘛去？进宫面圣。老刘啊，老刘，只能让你当这个出头鸟了。陛下，微臣刘培有祥瑞呈现，大钱有救了！马六，给本郡主滚出来！哟，是王郡主，您这大热天的怎么亲自来了？少废话，去把林凡给我提出来，本郡主要亲自审问。这王郡主恐怕提不出来呀。什么？怎么死在里头了？不是，林姑娘她活得好好的。这是什么？赶快说！只是林姑娘刚吃完饭，现在正睡午觉呢。她还吩咐了，说是天王老子来了也不见。睡午觉？她一个重刑犯在天牢里度假呢。谁想我？来人，给我把他拖出来！我看谁敢动！禁卫军，皇上有旨，凡当朝兵部尚书之女林犯，即刻进宫御书房见驾。钦此。高公公，您是不是看错名字了？这林凡他犯的可是贩卖私盐的死罪啊，怎么会宣他进宫？死罪？瞎了你的狗眼！林姑娘那是能福泽大钱的祥瑞，陛下亲口说了，谁让她受委屈，就是跟大钱的国运过不去。哼，王郡主，你说呢？吵死了，还让不让人睡觉了？哎呦，我的林姑奶奶，您可算是醒了。高公公，你跑这地方干嘛？还带这么多人，谁犯事了？是陛下，陛下见了您的神仙血盐，急召您进宫面圣呢。不去，你跟皇上说，有事明天再议。哎呦，您就当可怜可怜奴婢吧。陛下说了，今天要是见不到您，奴婢这颗脑袋就得搬家呀。御用大轿已经在外面候着了，里面放了4盆冰，绝对凉快。有冰镇酸梅汤吗？有，管够。行吧，看在酸梅汤的面子上，走一趟。起轿。王郡主，
这套房我包了，里面的东西你可别乱动。等我办完事儿，指不定哪天还回来度个假。至于你嘛，地上凉，多趴会儿。起轿进宫。陛下呀，老臣的小女一心为公，巡视京城治安。昨日查获林凡当众使用不明药粉，极有可能是西域传来的毒药。小女将他缉拿归案，也是为了京城百姓的安危啊！如今林犯不仅不思悔改，反而用妖言惑众，拿出一包什么血盐来蒙骗陛下。这世上怎么可能有毫无苦涩的盐？臣恳请陛下立刻将林凡就地正法，以正朝纲。臣等附议，请陛下严惩林凡。你是在说朕昏庸无能，连盐和毒药都分不清了吗？老臣不敢，但林凡向来是不学无术的纨绔，一个姑娘家整日游手好闲，不是女红，这其中必有猫腻。林凡带到。哟，这么热闹呢？放肆！你这无知纨绔，身为女子不守规训，还炼制毒盐，该当何罪？这老头谁啊？没点素质！林犯不得无礼，这是当朝宰相王林。王爱卿说你那银盐是妖术所换，你作何解释？我要是会妖术，第一件事就是把这老头嘴缝上。老头，既然你非要说这是妖术，那本小姐今天就给你上一堂化学课。化学？何为化学？陛下，既然有人不信，不如我当场演示一遍。不过得劳烦陛下准备几样东西。准了，你需要什么？朕立刻让人去办。10斤最劣质的毒矿盐，一口大铁锅，几个木盆，几块粗布，一筐碾碎的木炭，一筐细沙，还有去御膳房要半筐草木灰来。简直是胡闹！这都是些什么污秽之物？用这些东西能制出精盐？若是制不出来，你这就是欺君之罪。要是我制出来了呢？若是你制出来了，老夫当众给你磕头认错。成交。看好了，第一步，溶解，把杂质分离。一个姑娘家在大殿上烧火煮水，成何体统？第二步，过滤，木炭有孔洞，能吸走脏东西。这真的变轻了。清澈有何用？毒矿盐里有苦毒，吃了依然会死人。这就到了最关键的第3步。各位，这毒矿盐之所以苦，之所以有毒，是因为里面含有大量的镁和钙，它们就像是复古之居，溶在水里过滤不掉。但我手里这盆草木灰水里面含有碳酸鸢，只要两者相遇，好，看见没？这些白泥就是苦毒。现在把上面这层清澈的水倒进锅里熬干，剩下的就是纯正的银盐了。王丞相，尝尝。好，这怎么可能？这怎么可能？老头儿，愿赌服输哦。好了，王爱卿也是为了朝廷磕头就算了。林凡，朕问你，这一锅银盐成本几何？产量如何？陛下问到点子上了，1斤净盐的成本不到2文钱。成本2文？你可知这能给大钱带来多少税收？不仅是税收，陛下，这是一个大杀器。我有一个提议，叫做皇家盐业专营公司。公司？何意？就是以皇家的名义开设大规模的制盐厂。我们把制出来的精盐以每斤50文的价格向全天下抛售。50文？那我们岂不是亏了？明明可以卖得更贵呀！目光短浅，我们成本只有2文，卖50文依然有20多倍的暴利。但是这50文的价格，对那些门阀世家来说就是灭顶之灾。他们的人工、运输、打点关系的成本加起来，1斤私盐的成本至少也要100文。我们卖50文，质量还比他们好1万倍。老百姓又不傻，谁还会去买又贵又难吃的私盐？最多半年，大前境内所有的私盐贩子全都会破产，门阀的经济命脉将被彻底掐断，所有的钱都会流进国库。好！你立下如此奇功，朕要重赏你。朕封你为户部左侍郎，兼领皇家盐业总管，赐黄金1万两。别，陛下，您这是赏我还是罚我呀？每天天不亮就得来这站着，听这帮老头吵架，还得屁股我才不干呢。
我就是个纨绔，我这辈子的目标就是吃喝玩乐，混吃等死。混账东西，年纪轻轻不思进取，那你想要什么赏处？不要官位，也不要黄金。陛下，京城西郊有几座光秃秃的石头山，寸草不生，要不您把那几座山头赏给我得了。西郊的荒山，那地方全是石头，你要那废地干什么？陛下您就别管了，我这人就喜欢清静。陛下您就别管了，我这人就喜欢清静，打算去那儿盖个别院度度假。行吧，既然你坚持，朕封你为户部左侍郎，再将西郊那5座黄山全部赐予你，化为你的私人封地。关于制盐的事儿，朕会派工部的人全力配合你。你需要什么人手物资，直接调拨。谢主隆恩，这官职还甩不掉了。行了，退朝吧。明天先去看看煤矿，还得弄点猪油。没香皂洗澡真是要命，本小姐这皮肤都快糙了。宝地，真他娘是块宝地呀！那个老抠门儿，这次可是亏得连底裤都不剩了。小姐，您疯了！您放这3品大官不当，非要这几座破山干嘛？上面的人听着，这几座荒山虽然陛下赏给林家了，但这进山的路可是我们王家的地盘，想从这儿运石头，得交过路费。小姐是王家的人，他们肯定是咽不下那口气，故意来找茬的。怕个屁！哼，你家小姐现在是正3品大员，他们王家算个什么东西？你要收本官的过路费？林大人，一码归一码，路是我们王家修的。您要开山，一天交100两银子，不然这条路您一块石头也运不出去。哼，100两。翠儿，在，小姐。拿着本官的腰牌，去一趟衙门。就说王家庄子的管事聚众阻挠朝廷命官，勘探皇家盐业附属地带，意图谋反，让他派500个官差来，把这条路给我平了。林大人，小的开玩笑的，您请，您随便运。滚！好美，好美！这可是工业基础啊！那个叫石灰石，烧水泥炼钢做玻璃全靠它。能吃吗？唉，吃，你就知道吃。去城里给我招募流民和矿工，工钱按市价的2倍给，管1日3餐，顿顿有肉，给我在这2座山上开矿。顿顿有肉，小姐，老爷要是知道您这么败家，非打断您的腿不可。少废话，快去！
破地方，洗澡条件简直让人发指，连块香皂都没有，天天用皂角洗，老娘这皮肤都糙了。今天本小姐就给你们变个魔术，猪油变香皂。小姐，您要是能把这东西变香，我把这铁锅生吃了。这可是你说的，给我看好了。草木灰含碳酸钾，但碱性不够强。生石灰加水变成熟石灰，发生负分解反应，生成碳酸钙和氢氧化钾。过滤掉沉淀，剩下的就是强碱水。第二步，皂化反应，把强碱水倒进去。小姐，味道没那么臭了，但还是难闻啊。别急，最后一步，也是最神奇的一步，盐析。把我前几天弄出来的血盐给我拿一盆过来。小姐，那可是精盐啊！您往这臭浆糊里倒，舍不得孩子套不着狼，倒。这叫铜离子效应。肥皂会析出浮在表面，而下面那些液体叫甘油，是用来做炸药，用来润肤的好东西。去把库房里那些西域进贡的玫瑰花瓣捣碎，挤出汁水，还有那些名贵的香料，全给我掺进去揉匀。去打盆水，洗个手试试。我的老天爷！小姐，您真把猪油变成仙物了？这洗的也太干净了。废话，这去污能力能甩酱脚10条街。记住，以后这东西就叫皇家特供至尊香皂。对了，你刚才说要生吃铁锅来着？这东西成本多少？咱们卖多少钱一块？成本1斤猪油几文钱，草木灰和石头不要钱，加上点玫瑰花枝，1块的成本顶添了不到10文钱。物以稀为贵，这香皂咱们不单卖，等我的抱月阁开业，这玩意儿就是会员的伴手礼。想单买可以，100两银子一块，拒绝还价。100两？小姐，你好黑啊！懂个屁！去把院子收拾了，马上准备下一个项目，炼玻璃。把库房里的石英砂全搬出来，石灰石和碱也备好。今天咱们把玻璃也给它炼出来。郡主，打听清楚了，林凡开的抱月阁今天午时开业。抱月阁，好大的口气！一个抛头露面做买卖的奸商，还真把自己当财神爷了。等会儿他开业，立刻叫人去砸场子。是，老奴这就去安排。本郡主要让他知道，这京城到底是谁说了算。疯了！把国库掏空也买不起这么大的水晶。这不可能，这怎么可能？各位京城的父老乡亲们，欢迎来到大前第一家高端会所抱月阁。这不是水晶，这个叫做玻璃，是我林凡自己动手烧出来的，想要多少有多少。林凡，你这目无王法的狂徒！我大前律法有规定，僭越使用水晶建造房屋，乃是僭越之罪。你竟然敢在光天化日之下用如此巨型的水晶做墙！来人，给我砸！蠢货，都说了这是玻璃，砸，你试试。这怎么可能？这可是钢化玻璃，
王郡主损坏私人财产未遂，不过念在你脑子不好使的份上，本官今天就不跟你计较。去给我弄清楚，这玻璃到底是怎么烧的，不惜一切代价把配方给我偷出来。本店新开业，但是想进店得交钱。看到这些没？大钱玫瑰香皂、烧刀酒，想要吗？烧刀酒，那是什么仙酿？想要拿钱来。初级1000两，中级3000两，至于黑金会员1万两起步。太贵了！1000两办个破牌子，你穷疯了吧？忘了告诉各位，昨晚陛下微服私访，已经在本店办理了001号至尊黑金会员卡。别挤了，我先来。林大小姐，给我办一张初级，不，办一个中级会员。林大小姐，我要黑金卡，我这就让人回家拉现银。看到没？之前自己送上门了。小姐神机妙算，昨晚作坊真进贼了。我按吩咐，那贼果真把假羊皮纸偷走了。哼，好，王莹那个蠢货，他真以为我林凡的羊毛是那么好薅的。灵儿，这真的是那玻璃的秘方？绝对错不了，石英砂7成，猛火电烧淬水，方可清澈透明。好啊！只要有了这玻璃，我们王家就能起死回生。莹儿，调集家族所有剩余的资金，秘密在城外建窑，照着配方给我烧。我要在3天内看到我们王家制的玻璃。是，父亲。快，按配方上的比例把沙子倒进去。3、2、1。为什么会爆炸？为什么？文盲真可怕。翠儿，备车，明天一早咱们去集上逛逛。是，小姐。王家这次建炉子肯定砸锅卖铁了，是时候去低价收购他们的产业了。报！天狼10万铁骑，兵临雁门关，救援！这是10万铁骑，兵部是干什么吃的？将他扶下去，看太医。陛下息怒，敌军皆是骑兵，我军不独追不上啊！朕不听解释。林大人天纵奇才，能将毒盐化作血盐，将沙土炼成琉璃，此等通天手段，对付蛮夷岂不是手到擒来？王老头，你脑子坏了吧？让我一个姑娘人去打仗，咋不让厨子去绣花呢？国难当头，若不倾巢而出，难道要看百姓生灵涂炭吗？林凡啊，你手里可有退敌奇物？陛下，去前线也不是不行，但我有3个条件。你说，朕什么都答应你。第一，我不要大军，我只带我西郊工坊里的500个家丁。第二，朝廷给我准备300辆空马车，我要运点土特产。第三，等我打赢了回来，王老头，你在京城那几间最豪华的旺铺得无偿转让给我。老夫答应你。成交，明天一早我出发。小姐，你真疯了，那可是10万蛮子，咱们就500人都不够人家塞牙缝的。塞牙缝，我林凡要崩掉他们满嘴的牙。掀开，这是什么管子？这么粗？这叫大炮，真理的代言人。你以为我这段时间挖煤炼铁是闹着玩的？有了耐高温的焦炭，我就能用泥饭法铸造出这种无缝的生铁滑膛炮。那管子怎么打人啊？靠这个，这是火药。古人炼丹也弄出过火药，但威力小的像放屁，只能用来做烟花。最关键的是造粒技术。以前的粉末火药成分不均匀，烧起来慢喷吞的。火药粉里加了烈酒，揉成面团，再压碎过筛，做成颗粒，这样火药之间有空气空隙，一旦点燃，
到了吗？这威力！去，让兄弟们把这50门大炮，还有那2万个铁蛮罗全部装车。明天，本姑娘带你们去草原吃最正宗的全羊。将军，城里的粮草只够2天了，撑住，就算是死，也要钉在城墙上。你是何人？此乃军事重地，怎容闲杂人等游山玩水？奉旨监军户部侍郎林凡。林凡，那个京城第1款骨，还是个女娃娃。援军呢？就这500个家丁。老赵啊，别激动，小心伤口裂开。打仗不一定非得靠人多，靠的是脑子。脑子能当饭吃，能杀敌。狄希，林凡，你快逃命吧！逃？我跑这么远，可不是来锻炼身体的。把烤炉架起来，多放点孜然。护卫队听令，把大炮给我推上来，依次排开。装填发射药包。哈哈，大钱的人吓傻了！勇士们，冲进去！抢光他们的粮食！开火！点火！这是什么东西？那黑管子是何物？这黑火药的烟就是大。老赵，别愣着呀，尝尝我这肉烤的咋样？你不要怕，都是障眼法，冲过他们，杀光他们！来得好，扔铁婆罗。安去！快跑啊！跑快点！首领，咱们快撤吧！撤！天佑大钱！小姐，咱们赢了！好，我这来都来了，烤串也吃饱了，不带点伴手礼回去，王老头又要在朝堂上逼逼赖赖了。哼！特种空降大队，起风了，跳！快看，天上有人在飞！
你到底是什么人？哟，天狼部的大首领，也有今天。你怎会知道本王的名字？你勾结了谁？收了多少银子？王帐里藏着什么？本小姐比你自己还清楚。还有，都说了是科学，没文化真可怕。老赵，这人送你了。林大人，您这就要走了？您立下如此奇功，封个异姓侯，怕是跑不掉了。别，打死也不当侯爷！我就是个纨绔，赶紧打完收工。我还要赶回京城去收王老头的几间旺铺呢。翠儿，收拾收拾，起驾回京。陛下，雁门关至今没有捷报传来，恐怕林侍郎和他那500家丁已经为国捐躯了呀！10万天狼铁骑岂是儿戏？一个姑娘家到底是逞强了呀！痛心疾首，当初可是你死活推举林大人去前线的。雁门关大捷，10万敌军全军覆没，首领巴图被生擒。你说什么？全军覆没，生擒敌手？不可能，500人怎么可能打赢10万铁骑？怎么不可能啊，王老头？你是不是巴不得我死在外面啊？微臣林凡，幸不辱命。好啊，林凡，你立下盖世奇功，朕要重重赏你。陛下且慢，王爱卿，你这是何意？此事必有蹊跷。她一个闺阁女子怎懂兵法？定是这巴图故意诈降，或者是他使用了什么见不得光的要挟手段。王老头，我不去找你，你倒是自己把脸凑过来让我打啊！你以为我去了雁门关就只是为了打仗？陛下，微臣在巴图的王帐里搜到了这个。高公公，呈上来。王林，你这狗贼，你竟敢通敌外族！就是这老狐狸，收钱承诺策应，全都是骗子！你也有今天！来人，拨去王林官府，抄家！王氏一族成年男子流放3000里，女眷发派教坊司。等一下，陛下。林爱卿还有何提议？流放太浪费人力资源了。微臣在西郊的煤矿正好缺几个挖煤的苦力，特别是王莹王大君主，他当初不是最爱在京城横着对人吆五喝六吗？这力气不去挖煤简直暴殄天物，不如把他们全家发配到我的矿上，让他们用劳动来洗刷罪名。准奏，王莹及其党羽全部发配西郊煤矿，终生苦役。快点挖！没吃饭吗？林凡，你这恶魔，我做鬼也不放过你！林凡啊，王林一倒，这朝中首辅的位置就空出来了。朕看遍满朝文武，唯有你有惊天畏地之才，这首辅之位非你莫属啊！这老狐狸又想把我往火坑里推，这位置谁爱做谁做。陛下使不得啊！我今年才18，你让我当首辅，底下那帮胡子全白的老头能负我一个姑娘？朕就让他们去挖煤。完了，这疯皇帝又开始胡言乱语了，这日子真的没法过了。陛下，当首辅每天寅时就要起船上朝，比鸡起的都早，还要批改全国的奏折，还要天天跟您开会，想想就恐怖。好，首辅你嫌累，
那朕给你寻一门好亲事呢？朕最器重的胞弟长乐王萧承业，今年20有3，文武双全，貌比潘安，京中贵女挤破了头都想嫁，朕把你许配给他。长乐王萧承业，就是那个传闻心狠手辣，上次在猎场因为侍从惊了他的马，就把人手筋挑断的活阎王。陛下，您这是嫁我，还是发配我去当差？放肆！朕的胞弟岂容你如此编排？首辅和王妃，你今天必须选一个，不，2个你都得当。圣旨朕已经拟好了，明日早朝就宣读。你就算插上翅膀飞，也飞不出这京城。小姐，咱们这是要去哪儿啊？你马上就要嫁给长乐王，还要当首辅了，这是天大的喜事儿啊！喜你个大头鬼！嫁个活阎王回家，每天天不凉起床上朝，这叫喜事，这叫坐牢！开什么玩笑？这哪是成亲，分明是进火坑！我才不要把小命搭在这里！老娘花了那么多心思搞发明，是为了赚钱享受的，不是为了给皇帝当免费劳力的。准备马车，咱们今晚就溜。可是小姐，等天黑城门早就关了，而且禁卫军肯定盯着咱们呢，跑不掉的。这些禁卫军只会死守城门，码头那边他们肯定想不到，这下总算能甩开他们了。谁说我要走陆路了？去码头啊！小姐，这没有帆的铁疙瘩能走吗？土包子，这叫征欠游艇。我花几10万两白银就为了它。虽然大前朝还没见过这东西，但只要原理是对的，就没有我搞不出来的动力系统。看好了，这是我大前朝，也是全世界第1台实用型蒸汽机。原理很简单，下面这个大铁罐叫锅炉，我们在里面烧煤，水沸腾后会变成高压蒸汽，体积会瞬间膨胀1700多倍。这些高压蒸汽通过管道进入这个叫气缸的金属圆筒里，蒸汽在密闭气缸无处可去，产生巨大压强，推动叫活塞的铁柄向外运动，这叫热能转化为机械工。在这些人眼里，这是仙法，其实这才是真正的工业文明之美。那推到头了怎么办？问得好！当活塞推到顶端时，滑阀机构自动切换，排掉废气，注入高压蒸汽，把活塞再推回来。就这样，直线往复运动就有了。接下来，重点来了，通过这套曲轴连杆机构，把直线运动完美的转化成曲轴的旋转运动。曲轴一转，明轮就转，这船自己就能在水里跑，而且无视风向，逆流而上。小姐威武，小姐仙法盖世，这种技术降维打击的感觉真是太爽了。别拍马屁了，赶紧上船，天没加压，准备开溜。皇帝老儿，你想抓我去当苦力，还要塞个活阎王给我，下辈子吧！小姐，咱们庆祝一下吧。好，开香槟。小姐，这也是您发明的酒吗？怎么还有气儿？翠儿，去看看是不是老鼠。完了，根本不是老鼠，是贵客。怎么了？陛下，长乐王，你们什么时候上船的？哼，这大铁船建了半个月，朕的锦衣卫要是连这都发现不了，早全砍了。完了，什么都瞒不过这老家伙，我怎么就这么倒霉？林大人，本王听闻你宁可连夜跑路，也不愿嫁本王。本王倒是好奇，京中贵女争着抢着要嫁的人，到了你这儿，怎么就成了洪水猛兽？王爷您文武双全，貌比潘一，要什么样的没有？何苦非揪着我一个只想吃喝玩乐的纨绔不放？就因为这满京城只有你不想嫁本王，这就够有意思了。造孽啊！完了！你的才华是上天赐予大钱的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大钱的首辅。至于这门亲事，朕不逼你。程业若是3个月内追不到你，朕就当没提过。3个月。林大人，这船跑得可真稳，不如咱们先去江南慢慢谈。完了完了！
这下是真的，叫天天不应，叫地地不灵了。本想潇潇洒洒下江南，结果身后跟着一条甩不掉的尾巴。小姐，长乐王殿下从京城一路跟到江南，您说他是不是真看上您了？他看上的不是我，是我脑子里那点东西。这种人最难缠，你越躲他越来劲儿。老东西，跟你说过多少遍，临江府的盐只能从我们鸿运号进货，你偷偷卖官盐，活腻了。官盐便宜又干净，老百姓买得起啊！光天化日砸官家的盐，你们好大的胆子！哪儿来的小娘皮，多管闲事儿？知道我们东家是谁吗？江南盐道总商钱万贯，连知府见了都得喊一声钱爷。钱万贯，卖私盐起家的那个，正好。本官来江南，第一件事就是查私盐，瞌睡就有人送枕头。记下这间鸿运号，翠儿回船取我的官印。东家，码头来了个年轻姑娘，自称是京里来的官儿，要查咱们的账。京里来的官儿，打点送走便是。咱们鸿运号在江南经营几十年，什么样的官没见过？东家，怕是不能等闲视之。那姑娘，若我没认错，是京城的林凡。林凡？哪个林凡？就是把我们王家满门送进煤矿的那个，能把毒盐变血盐，500人破10万铁骑的活祖宗。再大的能耐，这里是江南，是我钱万贯的地盘。他在京城呼风唤雨，到了我这1亩3分地，这运河水深得很，淹死个把外商人，谁查得清？东家，硬来怕是不妥，先断他的根基。妙啊！我倒要看看他一个外乡丫头拿什么跟整个江南盐帮斗。咱们把江南所有盐商联起手来，囤盐抬价罢市，让全江南都因为他林凡而买不到盐，吃不起盐。到时候民怨沸腾，看他这官儿还怎么当。我倒要看看他一个外乡丫头拿什么跟整个江南盐帮斗。怎么所有盐行都关门了？家里盐早就见底了。听说是京里来了个姓林的女官，非要压盐价，把盐商都得罪了，人家干脆罢市。好端端的招惹这些大商户干什么？这下好了，有钱都买不着盐。小姐，这帮盐商太坏了，他们这是把脏水全泼到您身上，现在满城百姓都怪您呢。囤盐罢市，钱万贯这是把脖子主动伸上来让我砍。他以为掐断盐源就能困死我，他忘了这天底下盐最不缺的地方是哪儿。钱万贯囤的那点盐能囤多久？我教你们一样东西，叫晒盐。海水里就是盐，把海水引进这一格格的盐田，靠日头晒，靠风吹，水分蒸发掉，盐就自己结晶出来了。1文钱本钱不用，取之不尽。大人，这海水又苦又涩，晒出来的盐能吃吗？粗盐晒出来，再用我那套法子提纯，要不了半个月，临江府的盐比钱万丹囤的还多，还便宜，还干净。从今日起，临江府开设官盐铺，精盐每斤10文，童狗无期，敞开供应。10文比鸿运号便宜了10倍不止，还这么白这么细，林大人真是青天啊！东家，不好了！林大人在海边晒盐，堆积如山，只卖10文1斤，咱们囤的盐1斤都卖不出去了，全砸手里了。晒盐，海水晒盐，这怎么可能？完了，又是这一手。当年在京城，他就是这么把我们王家的私盐生意连根拔起的。商道走不通，那就走别的道。有车，撤！钱万贯果然沉不住气，商场上斗不过，就来玩阴的。林大人早料到他有此一招，却故意空传设伏。本王在暗处守了3夜，倒是白守了。你根本不需要本王护着。王爷千里迢迢跟到江南，又日夜守着我的船，
就为了说一句我摆手了？本王守的不是你的船，是想看看这世上还有什么事能难得住你。千万富屯盐霸市，雇凶杀官，桩桩件件，知府大人不会一点都不知情吧？林大人明鉴，下官也是被千万富蒙蔽啊！他在江南势力盘根错节，下官人微言轻。人微言薄，本王查过，你这5年的俸禄不过1000两，府上却置了3处别院2房小妾，这钱从哪儿来的？王爷，我一直有个疑问，京城里都传你心狠手辣，说你在猎场把金马的侍从挑断了手筋，可这一路看下来，你不像那样的人。那侍从的手筋不是本王挑的，是当年王林的人干的。他们想借机毁我名声，让朝臣都觉得我是个暴戾之徒，不堪大用，好让我远离朝堂。千万干，你连个外乡女官都对付不了，废物！盟主息怒，实在是那林凡邪门的好，他会的那些手段，根本不是人能想出来的。王林倒了，严厉断了，可我们这些百年门阀岂能坐以待毙？林凡还有那个不知死活护着他的长乐王，传令下去，江南的水该让他涨一涨了。林大人，今年开春就没下过几场透雨，眼看着秧苗都要旱死了，这运河的水又被上游的堤坝拦着放不下来。水利失修，靠天吃饭，这才是江南真正的命脉。这叫水泥，石灰石、粘土按比例绿烧研磨而成，加水搅拌，浇进模子里，几天就硬得比石头还结实。神了！这泥浆浇出来的东西，竟比咱们凿的石墩还硬。传本王令，调江南大营3000兵士，听林大人调遣，修堤筑坝。王爷主动调兵帮我修水利，不怕御史参你私调兵马？修堤是为江南百姓，这个黑锅本王背得心甘情愿。咱们小姐嘴上说不嫁，这王爷又是护着，又是调兵帮忙的，我看啊，这事儿成了一半了。林凡，陛下给的3个月期限已经过去1个月了。王爷，我不是非要躲你，我只是我活了这2辈子，最怕的就是身不由己。嫁人、当首辅、被人安排好一生，这些都不是我想要的。那本王便不安排你，你想做什么，本王陪你；你想去哪儿，本王护着你。你这一身的才华不该被困在后宅，该让它照亮整个大钱。时机到了，让上游的水把林凡刚修好的堤坝，还有临江府10万亩良田，全都吞了。林大人，不好了！上游堤坝被人炸了，洪水正往临江府冲来。新修的水泥主坝呢？挡得住吗？主坝撑住了，可是城东低洼的几个村子地势太低，洪水马上就要漫过去了，还有几千户百姓来不及撤啊！几千户百姓。林凡，林凡，洪水来势太猛，光靠人力堵不住缺口，城东3个村子怕是保不住了。赌不如输，立刻让兵士在这里把这段废弃的旧河道挖通，给洪水出一条道，引它流进城外的洼地湖泊。好一个引流泄洪！全军听令，随林大人决去泄洪。青天大老爷，谢林大人，谢王爷救命之恩。炸堤的人绝不是钱万占，他没这个胆子，也没这个手笔，能调动死士，连环设局，还敢炸堤淹城。本王也察觉了。
王林虽倒，可大前的百年门阀沆瀣一气，盘根错节，严厉只是其一。他们怕的是你这套能让朝廷彻底摆脱门阀掣手的本事。擒贼先擒王。翠儿，把这几日抓到的人手口供拿来。我倒要看看，这江南的水底下究竟藏着哪条大鱼。哼，要杀要剐，悉听尊便。想从我嘴里套话，做梦！硬骨头，我最喜欢硬骨头了。给你介绍个新朋友，这叫兔真水，滴上2滴，包你竹筒倒豆子。林大人的仙法，你在战场上没见识过，现在可以亲身体会一番。我说，别用那妖法，我们盟主是当朝的，杀人灭口。对方在朝中的根，比我们想的还要深。这趟江南，本以为只是躲个清醒，顺手收拾个盐巴，没想到捅出了一个能撼动整个朝堂的马蜂窝。怕了？怕？本小姐这辈子的字典里就没这个字。他们想玩，那小姐就陪他们玩到底。好，本王陪你。把这潭浑水彻底搅清。皇上江南来的急报。好啊，朕的江南竟成了筛子，炸敌淹城，杀官灭口，还有人在背后操纵这一切。此事牵连甚广，恐怕京中也有弄影。王林倒了，朕本以为能松快几年，这帮百年门阀可藏的倒是深。传朕密旨，命林范彻查此案，江南所有兵马任他调遣。王林是明面上的棋子，倒了。可真正把持江南严厉、串联门阀的盟主，一直藏在暗处。赵崇很可能就是那条大鱼浮出水面的鱼鳍。死士临死前说当朝的，我查了，钱万贯这些年的严厉有30%通过暗账流向了京城，一个叫赵崇的户部侍郎。赵崇，此人是王林的门生。王林倒台后，他不仅没受牵连，反而升了官。赵大人说了，这是最后一批。江南被那林凡搅得不太平，先把货转移到别处，等过了这阵风头，再回来收拾他。是，只要赵大人和盟主撑腰，那林凡迟早是死路一条。这是盟主的亲笔信，烧了他。记住，盟主的身份先烂在肚子里。你全家。走。钱东家，深更半夜的做什么大买卖呢？也不叫上本官。林凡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完了！等着。是埋伏！动手！杀出去！敬酒不吃，传衔火炮，放！这就是你说的不会武功。江南大营听令，登船拿人，一个不许放跑。盟主是谁？你得亲口告诉陛下。你们藏得再深，在本小姐的千里眼底下也无所遁形。这盘棋，你们输了。大人，不好了！江南的货船全被林凡劫了，千万贯和咱们派去的人全被擒了。废物！一群废物！不能等了，必须在林凡的人证未悟到京之前，先发制人。去禀报盟主，
启动那件事。陛下，臣要参林凡谋逆之罪。他私造火炮，私练死士，私调江南大营兵马，在江南呼风唤雨，俨然土皇帝。如今更是手握重兵回京，如今其心可诛啊！陛下，请陛下明察，功高震主，恐有不臣之心。林凡，他们说的你可认？私造火炮，私练兵马，赵大人。你这罪名扣的可真大！我林凡造火炮，破了天狼10万铁青4月，保的是大钱的江山，私吞严厉，3年敛财300万两，保的又是谁的江山？血口喷人，你有何证据？带证人。陛下，都是赵大人指使的，走私、炸地、杀人灭口，全是他，还有那个躲在背后的盟主。陛下，他们是被林凡屈打成招，林凡手握兵权，今日敢构陷臣，明日就敢。构陷，这是从赵府密室搜出的门阀勾结名册，以及历年走私的暗账，白纸黑字，桩桩件件。赵崇，你还要狡辩吗？好一个赵成，好一个盘踞江南的门阀联盟，朕的江山竟被你们顾成了这般模样！来人，将赵崇打入天牢，严刑审讯，顺藤摸瓜，把背后那个盟主揪出来。林凡，你早就料到赵崇会反咬你谋反，所以才让萧景业提前搜了赵府，又把人证物证攥在手里，等的就是今日这一出当堂对质。陛下圣明，臣若空口辩白，便是越描越黑，索性让他们跳出来，一网打尽。好一个一网打尽！满朝文武论这份算计与胆识，无人能出你之右。林凡，平定边患，肃清严弊，揪出通敌门阀，功在社稷，朕意已决。陛下，臣不要当首辅，起得太早了。谁说要你当首辅了？朕封你为镇国侯，兼领皇家格物院总管。格物院，朕给你拨地拨人拨银子，让你专门琢磨你那些科学。火炮、玻璃、蒸汽机，什么火炮、玻璃、蒸汽机，你想造什么就造什么，造出来的全归朝廷，也全由你说了算。陛下，这个赏臣领了。景业，3个月之期还剩半月，你这追西追得如何了？朕怎么瞧着那丫头对你似乎不再是避如蛇蝎了？皇兄，臣弟想通了一件事。寻常男子娶妻，想的是娶一个能为我打理后宅、相夫教子的女子。可林凡不一样，他这一身惊世骇俗的本事，本就不该被困在后宅方寸之地。臣弟若真心爱她，要的便不是把她娶回家圈起来，而是陪着她，护着她，让她想做什么便做什么，让她的本事照亮整个大钱。能想明白这一层，你便配得上她。大家加把劲儿，今天必须把这个齿轮组安装好。明白了，林大人。小姐，这下您可算是熬出头了。这才是本小姐想要的生活，有钱有闲有事业，还能名正言顺的搞我的科学。等格物院走上正轨，我就琢磨着造水车纺纱、修铁路、办学堂，让这大钱也提前迈进新天地。来，帮我看看这台水力纺纱机的图纸。这个就是我新设计的水力纺纱机，只要用水车带动这个齿轮，就可以同时带动上百个方寸纺线了。本王虽看不懂你这些奇巧图纸，但只要你需要人手、银钱、兵马，本王随时都在。萧景业，陛下，这是格物院新造的镇海号蒸汽炮船，无需风帆，逆流而上，船身两侧配备30门船炮，有此一船，大钱水师可纵横四海，再无敌手。天有大钱，好啊！有此神剑，何愁四海不平？林凡，你真是大钱的国之栋梁。天有大钱！林凡，朕给景业的3月之期今日已满，你说说他这追妻是成了还是没成啊？陛下，这事儿
得我说了算。这3个月，他没逼我嫁，没拦我做事，反而陪我查案，帮我修堤，护我平乱。论才识，论心胸，论对我的了解，满京城再找不出第2个。所以这门亲事，本侯应了。你说的可是真的？本侯一言九鼎。不过成亲可以，丑话说前头，本侯不会相夫教子，不会大门不出二门不迈。我该搞我的阁务院，该造我的船和炮，一样都不能少。你要是后悔，现在还来得及。本王要的从来就是这样的你，我陪你造船，陪你造炮，陪你把这大钱搅个天翻地覆。原来如此。我这坑爹的闺女，总算有人能治得住你了。不过话说回来，满天下也就我闺女有这等本事，能让陛下封侯，让王爷倒追。小姐成亲了，还是带着她的阁务院、她的船和炮，风风光光的成亲了。朕这辈子做过最英明的2件事，一是把林凡从天牢里捞出来，2是把他塞给了景业。林凡啊，如今你既是镇国侯，又是长乐王妃，还掌着阁务院，这大钱的将来，朕可就指望你了。陛下放心，臣这辈子的志向可不只是吃喝玩乐了，臣要让这大钱的百姓人人吃得起盐，穿得起衣，读得巧书。你想做的，本王都陪你。这条路再长，本王都与你并肩同行。你看，这就是科学的力量。我穿越这一遭，总算没白来。是我们，这一路是你我一起走过来的。对，是我们。